丹戎比埃获得拨款是不是贿赂选民？首相敦马有不同诠释。五名 PTPM 的借贷者陆禀法庭起诉西蒙政府。阿兹敏力挺首相坐满五年，却反遭同僚讥讽，他才有后门经验。详细新闻内容，欢迎收看10月22号的《百格大事记》。晚上好，我是威敏。首相马哈提曾经告诉我们，竞选宣言呢不是圣经，只是指南，但就有人把这个承诺当成了证据带上法庭。今天五名 PTPTM 的借贷者陆禀法庭，起诉国家高等教育基金局、大马政府和西蒙等三兆食言，没有兑现月入4000令吉或者是以下者可以延迟还款的选举承诺。他们也点出，西蒙在宣言中的百日十大新政以及第五和50项承诺都清楚列明这项措施。五人除了要求展延偿还上述贷款之外，也索讨赔偿和堂费。巫统的西沙穆丁和公正党的阿兹敏被传密谋重组新政府，虽然呢当事人都已经否认了，但这个话题还是继续燃烧。阿兹敏今天呢甚至公开表明支持首相马哈迪做完五年首相任期，认为政府如果半途重组，那就是后门政府了。对于为何不直接向安华反映，阿兹敏表示自己呢只想专注在国家发展，不谈政治。不过阿兹敏的挺马言论马上遭到沙巴共青团宣传主任拉兹哈的调侃。他在文告中指出，阿兹敏企图阻止安华接棒，要阿兹敏先自己照照镜子，谴责他才是凭着后门经验成功把自己人变成今天的雪州大臣。即将迎来补选的柔佛丹戎比埃国会选区近来陆续获得拨款，导致西蒙政府惹上贿选的嫌疑。对这件事情，敦马今天在国会走廊就以纯属巧合来回应媒体，表示政府只是如往常般落实所要推行的计划。而选委会主席阿兹哈也强调，他们无权裁定这些拨款的举措是否违反选举法令，但他不排除有人会以选举请愿形式来挑战拨款行为。接着来跟进，85岁怀疑老妇黄翠被杀命案。今天，27岁的应役嫌凶被控上法庭，面对谋杀、强奸及基奸3项控罪，但对于强奸及基奸罪名，被告不认罪。而此案裁定12月18号过堂，被告则不获准保外候审。这起命案呢，于9月19号下午大约5点，在安邦在野一个祖屋单位被揭发。根据法医报告，死者的肛门有撕裂痕迹，因此不排除死者在遇害之前遭到性暴力对待。警方呢也在案发现场起获多组指纹以及精液。大马飞行车目前只有模型，但德国公司 Volocopter 推出的空中德式原型今已经在新加坡滨海湾呢试飞成功，并且预计这项服务最快2年内能够在新加坡推出。而每趟行程的收费大约是豪华德式的收费。新闻的最后，就带大家呢来一睹这架空中德式的运行姿态。